减肥。胖。你也知道。不好吃吗？我说饭不好吃吗？饭好吃啊。对啊，那不吃干嘛？但是你不能这么圆润嘛。没事儿。没事儿，有事儿。好。有人。回去吃饭吧。好呀。谁挂机啊？王姐，你戴个眼镜认不出来你了啊！戴个眼镜认不出来你了。弟弟，你要照顾好自己啊，早点恢复，早点好，早点好。拍戏的时候要注意啊。好，谢谢。你骄傲的飞远，我栖息的夏天，听不清的宣言，重复过很多年，被危险的思念，被季风吹。侧脸，吹远鸣唱的诗篇。